架拍正确，架拍正确。大家好，欢迎来到羽毛球自学之路，我是 Danny， 我们一起当自己的教练。那今天呢，要跟各位介绍一下我最近在自己写的一个羽毛球架拍训练辅助软体。那今天开场的时候呢，我们先来讲一下如何做出一个正确的架拍。接下来我会介绍各位如何使用架拍辅助软体让你的架拍能够正确。好，那通常我们在打羽毛球的时候呢，正手高远球，其实大部分的人在打的时候呢，其实最主要的问题呢，其实是因为他架拍没有正确。那如果架拍没有正确的话，他身体的框架没有出来，架拍正确，框架没有出来。那如果说我们怎么讲架拍正确呢？我们看到很多人他在架拍的时候，他的架拍长这样，他就要直接打，这样肯定是没有框架的这样就是等于没有架拍。那种架拍我们要带着一个侧身，带着一个侧身。那侧身的时候呢，我们会希望架拍是怎么做呢？因为你看如果我们平常你看我在场地的半场，我们如果是讲打双打，我们平常准备姿势是长这样，就长这样，准备是长这样，我准备有可能挑球，有可能突然得要后退。那我们后退的时候呢，就会做一个侧身，垫步，那你到底线去做架拍，架拍。那这一个后退的动作嘞，那很多人都做不到一件事情，就是他的架拍就会变成这样根本就没架拍，所以我们要希望他可以很习惯的在后退的时候做一个侧身架拍的姿势。那我们希望这个架拍的时候呢，架拍的姿势希望它长什么样子我们会希望他的架拍左手的小手臂跟肩膀，右手的小手臂跟肩膀，我们会希望它呈现一个90度的状态，90度状态。然后再来是呢，你看我背后的机器因为侦测到我，所以一直侦测到我架拍正确，很有趣。好，然后希望我的肩线呢，肩线是平的，也就是我左肩右肩呢是平的。那我们其实如果你不知道的话，你就先呈现一个平的姿势，呈现一个平的姿势。然后这个时候你会看到很多人其实是要往后倾，因为我们要重心在后脚嘛。我后退的时候重心在后脚，重心在后脚。那在后脚的时候呢，我们的左右肩线是平行的，然后你的左右小臂呢，跟你的肩线就成垂直，这样就呈现一个架拍正确的姿势。然后重心在后脚，那我们重心再回到左脚，这时候还没出拍这只是一个转正，转正。接下来我们再出拍，那这里有个问题，就是说很多人，你看我们如果是做这个准备姿势，你注意看我准备姿势，我是一个正手握拍的姿势。当我很自然的侧身往后拉的时候，那你看我的拍面，它其实是很自然的就会转过来，其实很容易就会我的掌心就会朝这一面很多人没有注意到这一点很多人呢，他即使侧身了，他的掌心还会朝前面很多人会朝这样，他会做这个姿势，那你如果认真去看有一些选手的话呢，他们还真的是有点像这样有点朝前。可是我不建议你初学者我不建议你这样做，因为你这样会很容易带来一个问题，就是因为你架拍之后，你的拍面已经完全朝前，甚至有人会刻意这样转进来，完全朝前。那这样会带来什么缺点呢？这样的缺点就是因为你拍面已经是正的了你的拍面已经是正的，于是呢，你回来的时候呢，你就不想竞走了，你就不会有这个动作，因为你有这个动作，你就破坏你的拍面。所以他们很容易发生一个错误，是即使握拍握对，还是很容易发生一个错误，就是我的拍面是朝前的，那他们会怎么打嘞？他会这样子，就这样直接打，为了保持拍面是正的因为他拍面朝前，他会直接打这个动作就错了，因为这个动作你的轴完全没有用到，你完全没有进轴你完全没有进轴，他就这样直接迈下去，就这样直打所以说呢，会希望你由这个自然准备的姿势呢，我侧身的时候呢，我侧身后拉的时候呢，会希望你把拍面掌心往外翻你翻45度翻到斜45度，或者翻到完全面对这一面，其实都是 OK 的你看很多选手其实都有人翻
哦，那当它转不够多的时候，你看到它朝斜前面；但如果它侧身侧很多，你就看到它完全翻过来。哦，那这样子呢，能够带来什么好处呢？因为当你一侧身之后，你的拍面就不是正面，不是正面。那不是正面，你在打的时候你会怎么做嘞？不是正面，你打的时候，你就会想把它转正。那我们这个时候就比较能够出这一个竞走的动作，竞走的动作。竞走的动作，当你竞走之后呢，那你因为你看你的拍面，因为刚刚这样，所以你会翻过来，整个翻过来，竞走很自然就会翻过来竞走很自然就会翻过来，翻过来之后呢，我就会拱背了，因为我整个力量撑开，这个时候呢，你的力量要从由下而上发力，由这边髋关节去往前转动，也就是髋继续往前推，推之后，因为你身体留在后面嘛，拍子留在后面。你上身往前搬各位你会看到我现在往前搬，你看是我的身体动，我的拍子就会跟着动，你往前搬就会走了，就往正前方走力量是这样用的不是这样。到这边之后呢，然后手用力，这是不对的你手用力的发现身体完全不会动。如果你的手留在后面你的身体继续走，你就看到是你的身体带着你的手走带着你的手走。带着你的手走，那这个时候你很自然的，因为你的身体往前带了，你会怎样？会失去重心，会往前跑。这时候你自然的就会往前走，自然就会往前走。这个部分就是很多人很容易犯的错误。好，再来呢，我们来讲一下架拍的时机。架拍的时机，架拍的时机呢，很多人呢常常会做这种事情。他在这边，然后对方打了一个高远球，他就这样直接跑，到位了以后。他才要架，这太慢架拍。另外一种是，球一来，他手就直接举很高，这样跑到这边，哇，他就发现没办法侧身了，因为我的拍子已经跟球很近了，只好直接打。那我们希望会是什么样子呢？我们会希望什么样子呢？我们会希望是你回到你看你架拍这个高度，你看我们有准备这个高度，我也希望我开始跑的时候呢，我直接往这个高度移动。我们就很自然的从你开始一启动之后，你看我这样就已经架好拍了，所以会希望你从你一启动的瞬间开始，你就打算要架拍，你就设想好了，我等一下拍子就在这里，那你现在拍子在这里，走，你看我都已经到了，就自然架好，你就自然架好，所以是从你一开始动，你就要开始准备做架拍子，你的拍子就慢慢上升，你就很自然会架好拍子。慢慢很自然会架好拍子，就可以往前打，这个是架拍以往很多人容易犯的错误。那你应该会发现，其实科班跟社会组，你有没有架好拍，其实就是很大的分野。你看到有人如果是打高远球，他的架拍是这样，很漂亮，你就知道哇，这个几乎是科班的样子。好，那我们再来，我再补充一点，就是说，你一定会发现现在的职业男双很多在半场。他们就直接拉起来就打了。那这个我们在社会组里面，其实我们也很多时候我们根本来不及，你的右脚来不及后退，来不及后退。那来不及后退呢，你也不要这样直接打其实我们还有一件事情可以做，我们还有一件事情可以做我现在现在那个摄影小编就拍我侧面你看到我现在有一条直线，所以呢，当我们没办法侧身架拍的时候，教练也会希望你打球，你要尽量做转身，尤其是你在中后场的时候，你要做转身。其实平行脚一样是可以转身。那我们怎么做呢？其实你只要把你的左脚放开，一样可以做一个侧身。你看到我已经侧到我完全可以面对镜头这边了。可是呢，你会发现我的脚事实上还是平行的，那我们一样可以这样打，然后打完之后，你看我一样脚没有出去，我一样翻出来而已。我一样翻出来，所以我们很多球就是这样，中场球很多就可以这样打然后平行脚拉起来就直接打了拉起来就直接打了但你的脚是几乎是平行的，所以当你有时间到后面去的时候，整个侧身架拍的时候那再来呢，很多人呢其实就觉得说我就看选手在后场就这样轻轻松松打就好了我为什么我要做这么大的架拍可是你别忘记了选手他每天做了多少重量训练，他做了几年的重量训练，
凭什么你可以认为你可以跟他用一样的动作就可以打出那么远的球？因为选手你要回去看他小学3年级的时候他是打什么动作。小学3年级的时候他一定是很乖，扎扎实实的后场球架好侧身侧满转满挥出去，他一定是这样练习的。他也是这样练到小学3年级、4年级、5年级、6年级，一直到国中，他才会不会那么完整，除非他重杀，不然他还会轻轻的这样侧身。可是他已经养成一个习惯了，球一靠近身体，他就会做这个动作，拉弓的动作，即使没有侧身，他上半身还是会侧拉弓的动作，所以他的力量是很足够的。那我们初学者，你一定要去养成这个习惯，养成这个习惯，球来，你的身体就跟着退，球来很自然的，球一来你就跟着退，转身，走，这样子你才会有力量，你力量才是够，因为你没有要打算花很多时间做重量训练，跟高强度的训练，还有高频次的训练。如果你做不到这些，那理论上我们应该可以把动作做好做满，那你的发挥效率才会是最好的。那接下来呢，就为各位介绍一下这个架拍辅助训练软体要怎么使用呢？那这个辅助训练软体呢，它是由一只手机就能够完成的。那我现在的系统设定是 iPhone 跟 Chrome 浏览器。那你其他的手机还有不同的浏览器平台如果没有测试的话会动就算你运气好不动的话我也没办法基本上这是一个教练算服务大家的免费资源，你如果可以用的话，就算你跟我有缘。OK， 那我们架设呢很简单呢，你希望你每个人准备一支脚架，因为这个脚架呢，就是希望可以跟你身体一样高你高度就大概给你身体然后呢，我们是用前镜头，前镜头的目的就是你能够看到你自己所以你可以看到画面里现在你可以看到画面里我已经在里面了那这个软体怎么设定呢？我们呢就请小编呢把这个连结呢留在下面资讯栏资讯栏各位自己看。那你一开启软体之后呢，你就选测试语音，这个是一定要按的测试语音它才会出声音测试成功。好，那就表示语音会出来了。那接下来因为它浏览器还会问你说你要不要开启相机？那你也要选 yes 开启相机。那开启相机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进入画面，你就把画面往上移画面往上移脚架跟你的脚架就摆在你的身体的。如果我们现在都是因为教练是右撇子所以我都用右手讲。如果你是左撇子，那你就自己把它全部翻过来。OK， 好，那你的相机呢，就是基本上就是摆在你的右边，因为基本上整个训练系统就只有一个镜头而已，也就是手机的前镜头。那用手机的前镜头原因是因为你还要看手机的画面，我们希望让设备尽量精简，让每个人在家都有机会做练习。那事实上呢，这个架拍训练器呢，你可以看到它基本上你一打开它就可以侦测到你的上半身的那个架拍正姿点正确。那你现在只要你姿势一摆对，它就会架拍正确。架拍正确，它不会侦测球拍，我把球拍放下来球拍放下来，它不会侦测球拍，它只会侦测人基本上做人的侦测，我这样也会架拍正确。架拍正确，这样也正确基本上也是可以。架拍正确。那你在练习的时候呢，你就让你的上半身，因为这个主要是侦测你的小臂跟肩膀其他的东西并没有做判断，所以你其他东西拍到也没有用。那你确定你人在那个框框里面，那你举起你基本上你就直接先面对它，然后做出一个比较有趣的姿势，就是投降的姿势投降，然后双手垂直的姿势。架拍正确，你看到架拍正确架拍正确。好，那你这个时候呢？架拍这个时候呢，你找到你的左脚尖，左脚尖，也就是说我左脚尖不要动，好，那我刚刚的平行脚站回来，好，那为什么呢？因为我刚刚那个姿势架拍正确嘛，那我等一下如果左脚尖保持在那个位置，等一下我后转，它一定会进入那个镜头里面侦测所以假设你看我后转，架拍正确，这样就架拍正确。这个时候呢，你先看镜头。刚开始练习的时候，你先看着镜头，因为它绿色跟声音就会告诉你架拍正确。那事实上真的架拍是什么？不是看这一边是看这一面是看这一面。架拍正确，架拍正确那你就希望做一个竞走的动作。这边强调一下，你在竞走的时候呢，这边不要夹不可以这样，那是错的我们的竞走呢，基本上就是你的肩膀带着你的肘前进走那这个时候呢，你的基本上你的球拍呢就会完全平行这一面，那你记得沉左肩平行这一面那我们的练习就会希望刚刚点找到了因为你已经架拍正确了接下来你是做一个准备的姿势直接架拍
啊，直接架拍。哎，这次没正确啊，好，教练瞧一下，架拍正好，正确确，了，啊，直接架拍。架拍好，正确，架拍之后呢，那你就是做一个竞走的动作，然后回拍。好，那你在家练习呢，我们会希望是你要练成什么呢？你要练成你拍子一架起来就是对的，啊，就这样直接架拍。架拍正确，好，竞走，回拍。好，那你左脚保持不要动哈，记得再回来，好，再踢回来。架拍好，正对了，确，好，那你再做一个回拍。好，左手一直这样保持这个动作哈，先保持这样。架拍正确，好，那你就这样一直重复做。我们会希望你练到什么程度？练到你每次架拍往后架拍就正确，是对的，往后架拍是对的。那久了以后呢，你就可以不用看它了，因为它有语音嘛，它有语音嘛，所以你记得你的左脚保持在这里，你就自己做一个有点启动步的感觉哈，往后蹬，然后直接架拍，啊，直接架拍，好，架架拍正拍正确确， ，OK， 好，那你接下来就不用看它，你就这样练习，准备，啊，架拍，架拍正确，好，走，好，架拍，架拍正确，好，架拍，哎，哦，教练已经超出框框了，所以他没有架拍正确，我往左移一点 ，OK， 好。架拍正确， OK， 好，好，那你就这样一直做，一直做，一直做啊，做到你很自然的哦。那你就说觉得这个功能好简单，其实它不简单。为什么？因为其实你如果请一个教练帮你纠正架拍姿势，你平常是怎么练习的？平常就是你，然后教练教你做架拍，架拍，然后教练就过来干嘛？啊，瞧你的小手啊，瞧你的手臂啊，怎么不够高啊？哈，左肩太低啊，哈。啊，右肩太低 ，sorry， 右肩太低啊，或左肩太低啊。我们常常看到很多人的架拍长这样哈，啊，他架拍长这样，这样啊，左边就完全拉下去这样，肩线就不对这样的哈，要不然就是有的人架拍是这样，更夸张的是连一堆人连左手都不举啊，我在球场看过太多了哈，他的打球姿势就是这样，这样打，他是这样打，他左手完全没在用，左手完全没在用啊。OK， 啊，架拍正确， OK， 好，那你这样子，这个软体能够帮你干嘛？等于是你的教练在旁边帮你看你的架拍姿势到底正不正确，到底正不正确啊？到底正不正确？架拍正确，到底正不正确？架拍正确，那你如果一开始都没办法做对的时候，你可以去看荧幕上的间线，你就可以看到那个线是不是有对，因为我有刻意把那个线做出来，让你可以对那个线。架拍正确，好，那你把它架拍正确，好，那你就可以很方便，每天去练习，花个5分钟、10分钟练习，东西架起来，你就空手就可以练习做这个架拍的练习。那久了做一段时间之后，你的架拍就会很漂亮。那到时候你就不需要这个软体了，哦，你就可以直接后退自己架拍就是漂亮的，好，你就是动作就是漂亮的，那你的架拍就成功了，架拍就成功了。因为你应该身边可以看到很多人，你身边很多朋友，他们已经打10-20年了，但也许他们的架拍还是不正确的，还是不正确的。那你架拍好的话，你的球自然就会很有威力。基本上你架拍成功了，那你那个球的威力就已经成功一半了。好，那各位如果喜欢我的频道或者喜欢这个架拍软体，那欢迎你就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我相信应该很多人需要，因为我看到80%的人架拍都是不太好的。那如果架对了，他们都会成功。那如果你喜欢的频道，欢迎帮我订阅分享。那同时也把这个 APP 分享给他们。好，谢谢各位，好，我们下回见。